他们是一个整体，江宏文则是一切的源头。监控录像显示，在操场上监察组成员集合的时候，江宏文还在队伍里。随后江宏文便消失了，并且在学校里所有的监控录像都找不到他的踪影。直到最后主楼前监察组成员集合的时候，江宏文才再次出现。在这期间，齐淼带领监察组的成员在礼堂、后山等地故意拖延时间，这一切都证明江宏文在指挥其他人实行自己的秘密计划。校长，我的汇报完成了，我可以回家了吗？你在这里的治疗结束了。今天就能毕业了。大家好，我叫张扬。你先走。哎呀！感谢杨校长，给了我第二次生命。我可以回家了，我会救你出去的。我不需要你的帮助。杨校长治好了我的病，让我从一个网瘾少年变成了一个正常的人。我想问你们一句，你不想回家吗？我想回家。欢迎收听今天的南城夜话。今天非常特别，我们收到了一封求助信。学校里环境优美，到处生机勃勃。老师和蔼可亲，像父母一样。同学们互相帮助，亲密无间。我学到了很多知识，彻底远离了网络世界。我热爱这里，杨校长知识渊博，经验丰富，在他的感恩治疗下，我有了明显的进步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学会了感恩。同学们，刚刚同学这封家书写得非常好，来，你给大家朗读一下。学校里的环境优美，到处生机勃勃，老师和蔼可亲，像父母一样，同学们互帮互助，亲密无间。我学到了很多知识，彻底远离了网络世界。我热爱这里，杨校长学识渊博，经验丰富，
在他的电击治疗下，我有了明显的进步。最重要的是，我学会了感恩。学会感恩，学会感恩，重塑人生，重塑人生，起心革面，起心革面，唤醒良心，唤醒良心，学会感恩，学会感恩，重塑人生，重塑人生，起心革面，起心革面，唤醒良心，唤醒良心。你表现得非常好，可以顺利毕业了。感谢杨校长给我第二次生命，教会我感恩。为什么总在躲我？我出去后，这就帮你联系家人。咱们的计划破灭了，江宏文直接就被抓了，我这已经是最好的结果了。你等着我回来救你。不用了，我和你没有关系。你还是回去当你的模范学生吧。江宏文的计划注定会失败，我们只是一群普通人。你现在的行为很危险，我们已经做好了准备。你们现在还是学生，这些事儿应该让大人来做。你现在跟我离开，我们想办法曝光这里。张扬同学，跟我走吧。只有你出去作证，曝光这里，才能救出其他人。现在怎么办？救江宏文吧，还能怎么办？行，先救江宏文，外体伤了。哎，你们看到新闻了吗？听说张扬的说辞根本就没有人相信，还被其他信息给淹没了。幼稚的叛徒，自己倒是先跑。校长，张扬您就多费心吧。你放心，你孩子在学校中的条件。松手。洋洋。妈，我们回家吧，我真的照错了。你现在觉得网瘾是病吗？是病，妈妈，我真的错了。
我以后再也不玩游戏了，你带我回家吧。丹阳妈妈，您信吗？我发誓，我今后什么都听您的，就像我今天表现的一样。你要还不听话呢？可以随时联系我。妈，应该是你，而不是我吧？你确实找到了重点。今天怎么回来这么晚呀？我们今天毕业，跟同学吃散伙饭去了。那你怎么不早说？我没有手机，怎么跟您说？还会顶嘴吧？给我道歉。妈。我错了，我对不起您。Oh!